各位乡亲大家好，委内瑞拉局势这两天出现了很多新情况，主要大家担心的是委内瑞拉的这个军方啊，还是表态支持马杜罗政权，这跟大家预想的呀，军方迅速的倒戈啊，支持合法的民选的啊叫瓜伊多总统，还是有差距，甚至呢，还有一些就这几天吧，出来一些高人的评论呢，说这个委内瑞拉下一步进展到什么程度啊，出现什么样的变化，还是取决于军方的态度。就是军方现在还是操控在马杜罗手里，所以你们不要这个瞎激动了啊，还是这事儿啊还不一定怎么着呢。当然呢，俄罗斯和中国的态度是一如既往的力挺专制者。因为他们是一伙的嘛，就是中国和俄罗斯啊在联合国会上就是还是反对美国介入委内瑞拉的这个局势。但这个会呢应该是美国和及其盟国呀包括加拿大他们一块要求召开的安理会特别会议。中国俄罗斯呢还是阻挠了啊，说不许开这个会，咱们不要开会讨论人家委内瑞拉的这个局势啊。结果呢这个会还是没有被中俄呀阻挠成功，这个会召开了。在这个会上啊，就美国国务卿这个蓬佩奥就明确的指责中国和俄罗斯，他们才是真正的非法的介入委内瑞拉的这个民主进程的。并且呢美国号召世界其他国家承认这个瓜伊多总统啊，就是国民议会这个议长，承认他是委内瑞拉唯一合法的这个代表。并且这个蓬佩奥呢表态也是很鲜明的，就是现在有两个阵营，其实就是中俄伊朗古巴土耳其那傻逼烂国家，他们呢作为一个阵营支持马杜罗这个强盗骗子，然后美国呢作为另外一个阵营这些国家作为另外一个阵营是支持民选的真正体现了人民意志的这个瓜伊多总统。但现在我们看得见大多数国家都是支持瓜伊多的，只有那么六七个国家这烂国家是支持这个马杜罗的。所以说最近这个局势非常的诡异。什么叫诡异呢？据传俄罗斯的雇佣兵原来在克里米亚或者在其他那个地方捣过乱的搞过事儿的，据说有传说嘛，有几百名这个雇佣兵。当然这种雇佣兵是名义上说雇佣兵，其实就是俄罗斯的他就是俄罗斯的军人他直接受普京的这个指挥的去了这个委内瑞拉委内瑞拉意思干什么去说是保护这个马杜罗，但谁都知道他们肯定是要这个，其实就是挣扎嘛就是然后要搞点事出来，其实要杀人要开杀戒。所以有的朋友呢确实就很担心很担心，因为在历史上如果军方没有明确的倒向人民一边，然后又有外国的这个武装力量带枪的进去，这个局势呢会不会出现就是反复，就说这个民选的这个政权民选的这个瓜伊多总统会不会被军方拿下，或者被一些这个雇佣军比方咱们其实就是暴恐分子被他们所这个迫害就很多朋友这样的担心。其实我倒觉得呀大家真是不用担心真是不用担心。尤其呢今天呢我想给大家做个建议就大家要观察一下，因为这是一种新的模式，也就是我们一直主张的，也就是我跟大家讲过很多次我们全民共振，我们有两条线明暗两条线，明的呢我们一直在做，暗的呢有些事给大家有过这个提示，但大多数工作还是没有给大家这个说的这么详细。因为什么？因为我们跟这个中共这个敌人斗争有些我们还是要遵循斗争的规律我们做什么事搞什么还是不能让他知道。但其中的这一条呢就是这个委内瑞拉有可能会出现一种新的这个模式就是推翻专制取得民主的这样一种新的模式我想把它叫做委内瑞拉模式。这个模式的特点是什么呢？就是第一个，他委内瑞拉人民表达了自己的意志，他们决定我们要否定专制政权他的这个执政的合法性，
他不拥有委内瑞拉的这个执政权，就是主权。然后呢，我们人民，我们选出来一个代表者，那就像比方说这瓜伊多，然后这个政权呢，迅速的得到了世界主要国家的民主国家的认可，这是第一个特点。那第二个特点就是说，这些民主国家呢，就像以美国为首的民主国家，它除了在法律上叫法理上，就一个政权承认另一个政权，这是在这个地球上这个规则里啊，大家知道这是个基本规则就是你这个政权有没有得到其他的国家的承认呢？第一个，美国承认了，美国不但承认了，还介入了就有更多的这个举动。咱比方说这个蓬佩奥紧急提议联合国安理会召开特别会议审议委内瑞拉问题，明确的把这个事儿抬到国际联合国的这个桌面上就是明确的否定了。现在美国称呼这个马杜罗啊叫做前总统，他已经是过去式了，在美国已经过去式了并且要求世界各国再进一步的就支持委内瑞拉民选的这个总统这个瓜伊多。这是第二个特点就第三个特点呢，就是美国就包括川普明确的表态，像委内瑞拉如果下一步发生这种军人镇压，或者比方像俄罗斯这种雇佣兵这暴恐分子掀起一场这个镇压或者这个开枪射杀民众或者射杀瓜伊多这些这民选的这政权的成员，那美国不排除军事介入。这是一个非常关键的特点，所以我把它叫做什么？叫做委内瑞拉的模式。这也是中国可能会走的一个模式，因为在此之前大家都知道这个世界上很少有这样的就很少这样，就等于基本上大家还是认为像之前中国一直在宣传的，就是主权一切的这个在有主权的情况下一切都是内政就是比方说中国人民选择什么样的道路，那是中国人民决定的，你外国你无权决定，是吧？在这样的情况下呢，这个政权它除非的像对外侵略，你像伊拉克侵略这个侵略那个，是吧？然后美国就发起这个沙漠风暴就把它干掉了或者像阿富汗呢，就是它其实阿富汗就包庇了什么呀就包庇了这个就其实还是跟基地组织有关嘛就911，它其实作为911这个元凶就是基地组织被在阿富汗被阿富汗政权所庇护，这样让美国去打它。大概就是说就是这个专制者他如果不去跨境的去侵略其他的国家因为好像其他国家一般不会主动的去介入他们的内政，比方谁执政大不了你就说一般情况下比方说你这个专制者当权像中国什么伊朗现在当权，那外国呢基本上他还是承认你的这个政权的合法性当然他对你的这个专制对这种打压人权或者抵制这个民主他又保持一定的压力，但更多的是道义上的这个指责不会有实际的行动。但现在我今天建议大家的就是要看清楚一点，就是什么，一直出现一种新的模式，就是说委内瑞拉也没有侵犯美国，其实咱们讲说没有侵犯美国但是他基本上还是在内政他们内部操控选举或者怎么样的内斗，等于说政府和反政府就是反方正方反方反方正方他们在博弈，他们在斗争。但这次美国就采取了一种完全不同寻常的这个措施。当然在今天这个世界上，美国是唯一有资格也是他唯一有责任的，他必须这么做的。我们发现美国迈出了第一步，他介入了一个国家一个政权的合法性的这个认定。这个合法性认定的基础是什么？基础就是说人民的意志，人民答应不答应，人民同意不同意，就民众的问题。这个权利不是你统治者自己说，马杜罗当然坚持自己他是合法的，叫普京也说自己是合法的，共产党也说自己是合法的。但现在美国介入了介入就是说直接的从法理上就否定了专制政权的这个合法性，然后把这个合法性的代表权赋予了民选的这个总统民选的这个民选领导人然后呢又介入其他的这个活动就像比方说要求世界跟美国站在一边站在正义的一边，然后咱们说在经济上采取措施，比方说美国不但一旦同时不但给了这个委内瑞拉就承诺2000万美元的这个食品药品的这个援助，因为委内瑞拉现在面临严重的人道危机食品药品的这个危机，然后呢这个美国还要求英国拒绝了马杜罗
提取在英国存放的12亿美元的黄金。这是一个非常关键的一个进展，这就是个很重大的进展，就是他依据这个政权的合法性来引导啊，就是采取更多的措施，就是叫实打实的了，就是经济。就是经济，就是说你一个国家现在今天这个世界秩序呢，一个国家其实你很难完全封锁在国际秩序之外，是吧？就说好，这个马杜罗手里没钱了，没钱了，这非常重要啊，并且美国还会有更多的对马杜罗这个政权的这个制裁，他等着的，随时就会这个使出这个咱们叫杀威棒啊。再一步呢，必须军事介入。其实军事介入呢，它的前提是什么？前提比方说你像这个国际社会现在这基本上压倒性的，比欧盟现在就提出来了比方说你像德国法国这主要这个欧洲国家也明确警告这个马杜罗，在8天之内举行全国大选来证明你的合法性。如果你要不举行这场大选，那你就是非法的。那意味着全世界就是欧美主要咱们这主要国家都已经表明了态度。都已经表明了态度。就在这种高压之下，大家看得到委内瑞拉的这个军方基本上就是以高层将领就表个态，基本上是其实是一种这个淫秽的这个中立态度。他没有动用军队去镇压民众，也没有去抓捕这个瓜伊多，是吧？但是他只是说我也支持马杜罗。大家知道这种支持，口头支持有什么用呢？但为什么军方这次没有行动呢？那其实军方说白，他真要是说他没有无所顾忌的话，他可能就立刻就会派兵去抓捕马杜罗。咱们谁都知道，你像马杜罗啊，包括跟这个军方之间的关系，其实就跟中共今天的关系一样，国家的军队，人民的子弟成了党军了成了习家军了，是吧？人民的血汗养活的军队，人民的这个子弟要为党服务，党要绝对领导起来并且把这个党放到人民的前边，这个完全是一种非常荒谬的一种咱们讲其实就是一种罪恶这叫罪恶但是呢它是中共这种专制政权他们执政的基础。但今天大家看到了军队不敢动军队不敢动咱前面说这个委内瑞拉离美国在他在南美他离美国又近呢美国收拾他基本上是分分钟的事儿所以说现在美国这个你像这个蓬佩奥包括这个参议员卢比奥就说了嘛，那你动呗你意思说因为马杜罗宣布要那个委内瑞拉要给美国断交嘛，要求美国的大使馆滚蛋美国直接说你他妈的说了不算，你他妈都已经是前总统了，你没有权利了你说的都是放屁的并且说嘛，你动一动啊，你意思说你有招就使呗，是吧？但是还是不敢这就是一种委内瑞拉这个模式这种民主模式民主进程这种模式带给大家的一种启示，就是说专制政权赖以生存保命的枪杆子不敢动这不敢动为什么不敢动呢？因为美国态度太鲜明了，世纪的态度太鲜明了马杜罗就是非法的。如果你要是说军方介入了，是吧，去打压民众，那他们明确的知道他们的下场是什么。一个就是说美国现在承认瓜伊多是合法总统，瓜伊多如果就是说以这个合法政权合法领导人的这个名义要求国际介入，要求美国派兵介入，这在法理上完全是正当的合理的，并且是正义的这就要了这些专制者的命了。所以咱们看得到中俄这两条基本上叫什么，叫你可以叫说它叫哀嚎。对，你我看他们这种表态那种这外交部什么表态那个东西，我真是心里感觉到特别的舒畅一个字爽这傻逼们就是哀嚎。因为他们什么，他们倒不说具体的你这个委内瑞拉怎么样，他们直接就说你美国你不能这样玩国际主权呀，因为我们你不能这样操控一个国家的主权。中国也是你不要进这个介入伟大事务，你不要这个有军事干涉，你不要这个不要那个不要那个，这叫什么？这叫哀嚎，是很简单的道理所以我把它叫做委内瑞拉模式，再次讲，这叫委内瑞拉模式，民主模式。这种模式带来什么？这种模式的基础，就跟大家讲的世界进展、世界这个规则，出现一种新的规则，这种规则成为显性的，就是说一个国家的这个执行什么制度。它不是一个国家的事儿，它是世界性的。就像这次中美贸易谈判，
美国直接就说嘛，蓬佩奥就直接表态就说什么，他这个贸易为什么我们要跟你进行这贸易谈判，为什么我们要求你中国必须要改革，要进行结构性改革，因为什么，因为经济就是民主，你如果执行这种按专制体制，按专制体制赋予的这个赋予经济上的一个政治标签，它叫专制经济，这专制经济它就是反民主的，你反民主的经济你怎么跟民主经济对接呢，就是说专制和民主在经济上咱们做生意的时候，那不是说这个军事上打仗意识形态这种这样的你死我活的这样的一个辩论，因为人类事物最主要的最基层的最常见的事物最大批量的事物就是经济，就是贸易做生意是吧，就是商品的这种交易，各取所需，但是呢你一个专制的经济你无法跟这个民主的经济就市场经济进行对接是吧，完全是叫什么叫拧着的。之前呢大家知道这个关键，就之前的这个世界一直是忽略这个东西的，大家说美国欧盟啊为了做生意就是容忍中国容忍中国这些专制，当然还有其他的包括其他一些专制这些政权了，但今天大家看到没有，从中美贸易战到今天大家看得清清楚楚了，就是说其实一切这个世界上的一切的东西最后都是涉及到一个价值观，就是民主和专制的问题。专制是什么？专制就是一小撮人一小撮傻逼建筑，民主就是所有人的利益，很简单的道理。因为这个世界比方中国和美国一个在东方一个在西方，为什么这次出现了这样的这个变化呢？从贸易谈判到现在建长的一个国家的一个主权的这个合法性的问题产生这样的问题，因为它是一脉相承的，就是我们共有一个地球，共有一个资源，共有一个世界，我们应该共有实行一套规则，这套规则就是回到人的本性，人的根本的权利就是人人为主，人人为王，这个才是这个交易贸易的一个最基本的一个规则，你必须要建立到这样的规则之上，它才是公平的平等的，而不是说像中国随心所欲的操控这个规则，然后打着主权的这个名义像中国我这是我们的内政是吧，现在世界不接受了，现在世界什么规则呢，就是民主规则，这个民主的规则不仅仅是在政治的国家的政治形态是否进行选举，它也涉及到人民的最基本的生活，就是贸易生产制造金融甚至到环境是吧，文化，它必须是一以贯之的全部的执行一套规则，就是民主的规则。中国现在还是在顽抗还是在顽抗，但是呢美国已经旗帜鲜明的记起了一个民主的大旗，记民主大旗，并且大家看到委内瑞拉就是一个鲜活的例子，那咱们之前跟大家讲过，大家我要求大家等着会发生很多事，会发生很多事就是说我们之前讲全民共振这个大契约除了我们也要求所有人利益受到损害的这些人，你有权利上街反抗表达你的意见，是你天经地义的权利，同时呢你还有一个最更重要的权利是什么，人人有权建立自己的国家，选择这个民主制度，这是更是你天经地义的权利，你这样天经地义的权利他就会获得世界的认可，这个世界的认可，世界的支持不再是道义上的，它会附带着经济、军事、政治、外交，包括之前会发生的问题，到将来会发生的问题，它会体现出这样一个原则来。这个人类世界运行的规则现在变了，所以委内瑞拉模式下一步呢，会绝对的会影响中国。所以最近呢，大家看得到。中共呢是高度的恐慌也给大家告诉大家这都说过多少次了中国现在吓得要死现在全党全军上下没有别的事儿，就是防范革命，他其实说防范的革命就是什么，就是他防范老百姓你起来要回真正属于你自己的权利，那这些人将死无葬身之地，但之前呢他们就觉得我关起国门来我怎么镇压你，你们闹不成是吧，外国只是一个道义的支持，但现在中共真正恐惧的一幕来发生了，就是什么，委内拉这个模式充分的证明了什么，证明人类的这个规则
它是唯一的，这叫天道。就说你中共再也不可能关起门来随随便便的镇压老百姓。比如中国如果再次发生像六四这样的事件，中国共产党这帮杂碎这帮杂种，他还敢不敢像六四上这样开枪？委内瑞拉的这个模式大家看得清清楚楚，就是说中共即使敢做出这样的决定来，军队还会像六四的时候执行他的这个命令吗？因为谁都知道啊，因为谁都知道你这样会引来全世界的干涉。委内瑞拉还是一盘小菜，真正的大餐是中国，真正的大餐是中国。为什么这大餐是什么呀？就是中共，就会被生吞活剥了，就这个道理。大家知道委内瑞拉跟美国还是没有什么太密切的关系，无论从经贸还是地缘政治还是能源上，美国没有什么冲突，它跟美国之间其实没有太多冲突。但中国不是，中国这个体量，中国现在影响了全世界的这个经济，就是民主市场经济的这个运行，它是全世界人类的一个毒瘤。所以大家可以想象一下，美国如果中国再发生这样的事件，老百姓站起来要推翻要结束中共的这个专制政权，大家可以想象一下，那中共还有那个能力还有那个胆儿去镇压吗？因为谁都知道地球就这么一个，你再这样搞下去，那第一个你会引来什么？会引来全方位的围剿，而不是说像八九年时候，那就是大家以简单的一些贸易制裁或者怎么样，不是的。你咱们再看到今天，是吧？英国就能拒绝在这个政权合法性的问题上就能拒绝马杜罗政权，你提取你存在英国的黄金。如果中国发生这样发生的情况呢，大家可以明确告诉大家，那些所有的专制者，他们所有的钱，包括中国共产党，他这个党国存在所有的全世界这些资产，全部会立刻的被冻结被没收。这些官员，这些抵抗民主的官员，甚至如果他们就狗胆包天想去开枪镇压老百姓的时候，这些所有的参与者，做计划的、下命令的、执行的人，不仅仅是财产被查封，他们所有人都会列入战犯、罪犯，在全世界进行通缉。很简单，中国现在并不是像中国吹嘘的这么强大，它的粮食、它的能源、它的技术、高科技、芯片，一些这个关键性的产品，它完全是依赖于世界的。如果在这个方面它被世界制裁，它的金融链条立刻断掉，就像马杜罗今天似的，说美国参议员那个谁，你不就说吗？说这个雇佣军呢，就是现在雇佣兵的出现，证明什么呢？证明马杜罗并没有控制军队嘛。因为如果你要控制军队的话，军队给你卖命的话，你还他妈需要雇佣兵吗？这个雇佣兵的出现就证明马杜罗根本就没有得到军方真正的支持。现在更多大家看得到，中下层军官已经逐渐的投靠就转向支持瓜伊多总统。中国将来也是这样。所以今天呢，话不多说，叫大家记住一个委内瑞拉模式，也是我们全民共振下一步要在中国立刻的翻版要实现的。我们发起这个大契约，就是要通过一种形式，我们取得一种合法的代表性。什么代表性？就是我们人民行使我们的选择，行使我们的这个意志。我们把权力委托给一个组织，或者我们一个代表，我们发出这个我们的声音来，我们否定中国政权的合法性，是吧？当然，上街也是必不可少的。但除了上街之外，我们还有更多的方法。在这种情况下，我们人民做出了选择，否定了中共执政的合法性，那当然会取得世界的支持。这种支持大家记住，不再是口头的、道义的、理念的，而是切切实实的支持。所以在这个模式之下，大家相信中共还能活多久？所以这两天还得看到了，说那个
中国新华社发文了吧，说95%的乡镇现在已经恢复了供销社。最近的最新的消息是他们把这个证监会这个主席调任中华供销合作总社党组副书记。这就我们给大家讲过的，中国要他唯一的选择就是什么，他就是回到军管时代，计划经济时代，军管然后进行计划经济，把食品就像今天的朝鲜一样，把食品关键物资控制起来，你谁听话我就给你吃的，是吧，你不听话你什么，你不但没有吃的，出门不能出，是吧，上学不能上，就业不能就业，他想这样玩，哼，我只能说呀，傻逼就是傻逼，傻逼不是盖的，他就是到死到临头他要去做那个恶，那咱们就不省着他，咱们找老百姓啊，咱们就不省着他，咱们看看，咱们也给中共一个好果子吃。